配马王后更偏爱幼子，将二王子抱在怀里，对六岁龙太子一脸严肃。不丹王室一直处于神秘状态，很少有人知晓这里的状况，与外界的交流也很少。但是帝后的爱情故事却广为流传，甚至可以比童话故事都要浪漫，成为人人羡慕的一对璧人。配马王后事实上更加偏爱幼子，将二王子亲自抱在怀里，对六岁龙太子却一脸严肃。虽然手心手背都是肉，但是两位王子从咕咕坠地的那刻开始，就要走上截然不同的道路。不丹国王夫妇的结婚11年，先后生育了两个孩子，感情也一直趋于稳定的状态。佩玛是出了名的美人胚子，出身贵族，接受了良好的教育，简直就是量身定做的王后。虽然吉格梅国王曾经传出过绯闻，但是却被王室迅速公关掉。为了提高在民间的支持率，不丹帝后没少秀恩爱，大众也都开始转变思想，认为他们的感情已经恢复到从前。佩玛王后被誉为东方戴安娜，先后生育了两个儿子，肚子争气，简直就是大功臣。娘家就是不丹的外戚，因此双方联姻合情合理，并且能够促成利益最大化。从王室发布的公务照也能看出，佩玛王后显然更加喜欢二王子，一碗水根本没有端平。有了二胎的家庭都知道，无论父母看起来如何公平公正，难免会偏爱二宝一些。不丹王室出席祈福仪式，整个家族全部倾巢出动，两位王子也一同出镜。但是从诸多细节都能看出，王后的注意力都在二王子身上，甚至频频忽视了大王子。毕竟二王子只有3岁，刚刚学会走路和说话，当然需要父母更多的照顾。但是更为深层次的原因，则是继承权问题。大王子才是未来的君主，因此必须高标准和严要求。这一点跟查尔斯国王很类似，从小就被当王储培养，伊丽莎白女王充当了严母的角色，不丹龙太子也是如此。虽然才刚刚上小学，但却被赋予了很多责任，有着超乎同龄人的成熟。不丹二王子显然更加幸福，完全没有继位的压力，能够享受父母所有的爱。此次出席皇家祈福仪式，二王子一直蜷缩在母亲的怀里，上演了一出母慈子孝的画面。两位王子虽然是一母同胞的亲兄弟，但是未来扮演的角色却完全不同。龙太子会被赋予更多责任，学业和公务的要求会很高，童年时期不会有太多玩耍的时间。二王子只是备胎，让王位有了双保险，不丹王室也可以后继有人。比起哥哥的刻苦和勤勉，二王子显然可以过得更加轻松和自在一些，未来大概率会充当哥哥的助手。从这次活动的站位也能看出，龙太子全程站 C 位，跟着父亲和爷爷完成公务流程。果然被当作储君培养，任何事情都需要亲力亲为，必须将最好的一面展现出来。不丹小王子则幸福多了，年龄小，再加上王室地位不高，并没有吸引过多的关注。五官精致活泼灵动，二王子显然长得更像佩玛，被母亲教育得很有礼貌。但是镜头切向龙太子的时候，佩玛王后却是一脸严肃，为我们传递了不少信号。对待大王子的要求显然更高，佩玛展现出自己严厉的一面，希望大儿子可以做得更好。每次发布官方照的时候，龙太子也会站在最中间的位置，预示着他未来不凡的命运。小王子则更加幸福一些，可以躺在母亲的怀里撒娇，跟普通的同龄人毫无差别。或许每个人都有自己的宿命，龙太子就是要继承王位，二王子则只是个王室旁支。普通家庭都会很溺爱幼子，不丹国王夫妇也是如此，给了二王子更多的照顾和宠爱。但是国有国法，家有家规，两位王子必须分出一个尊卑，成长经历也会完全不同。大家在羡慕龙太子会继位的时候，也应该看到他付出的那一面，命运馈赠的礼物早已按照标注好价格。细心的读者已经发现，不丹王室培养王储已经形成了模式，祖祖辈辈都是这样过来的。等到龙太子上中学时，大概率会送到国外留学，学成归来后继位为王，之后继续接受政治联姻。小编倒是希望二王子可以跳出这个圈，能够拥有光辉灿烂的人生，也可以跟自己真正爱的女孩结婚生子。